忆错误男主角普希涵在戏剧《波比》后随即入伍，无缘享受爆红后的邀约。普希涵个人 Vlog 频道小编时隔十个月更新 YouTube 频道，并写下收到爆发性的关心和关爱，在此献上礼物报答感激之情，希望大家能耐心等候希涵回来。影片内容是普希涵睡前日常，展现了卸妆前后毫无差别的模样，让网友惊叹皮肤也太好，并大方露香肩展示刚洗完澡头发湿漉漉帅气逼人的一面。普希涵说到自己不喜欢吹头，通常就直接去睡觉了。NG 部分则是开门后尴尬回眸，洗碗到一半却突然收拾厨房，以及半天拉不下来的百叶窗，也引来许多网友共鸣，表示他真的有天然的魅力，是让人越看越觉得有意思的帅哥，并感谢小编辛苦上传，即便是君白起也更新影片，让大家一解相思之苦。